老李爬冰箱里看啥呀？吃啥饭？哎呀，这个肉啊要赶紧看啊！来，这个肉怎么变色了？没变味儿？啊，纯紫色的了。紫色的不要紧，别变味儿就行了。啊，我的妈！你看干啥？没问题，洗一洗不要紧。臭的都不像样了，臭了。它都发黑发绿了，你看看。哎呀，你说你呀，不是说你的。还有啥菜冰箱里？哎呀，这里还有一份肉啊！啊，这个肉要赶紧吃了，这个肉。你非得把肉切了它干嘛？我就问你。这个肉是切好了哈，这个肉。这一块肉是没有切好哈，都放恒温里，放恒温里有4、5天了，就成这样了。真是要亲看一看。这个哈，这也是冰箱里的肉哈，要赶紧放冷冻里了哈，不敢放恒温里了，因为呢这2份已经不新鲜了。这一份是彻底不能吃了哈，太不新鲜了，臭了，它又发绿又发黑了，这个颜色。这一份还能将就着吃哈，洗一洗。有的朋友说我们家就喜欢吃臭肉、臭饭啥的，哎，说实在的，谁喜欢吃臭的？没办法，你放冰箱里放着放着它就臭了。这个赶紧放冷冻里哈。哦，冰箱里还有一份肉啊！冰箱里还有一份肉，这个是肉末哈。就是我包那个包的时候让人家给搅的，这是肉末，这个是不是也要放恒温里、冷冻里？不好意思了啊，这不是牛肉，这一块猪肉。哎呀，我的妈！哎呀，反胃呀，真的，这个肉臭了，真是难闻呀。也不知道咋回事，你说这个冰箱是不是这个恒温不好了？放肉放菜哈，放着放着它就不好了。它恒温它能跟那个冷冻一样吗？肉就不能放恒温，恒温就放个1000、2000的可以。有的面哈，就是包子剩那个面，我放恒温里，放个3天5日的，它就酸了。你说你因为放恒温里得浪费了多少肉？一年到头不敢算。败家娘们儿，怎么办？不是，还有你非得把那个肉切了，切成条再放恒温了，你是啥意思？我就问你，你不吃你为什么切它？我和你解释一下，这样吃方便。你是不是炒菜的时候直接打开冰箱之后呢，切好了直接放锅里炒就行了？你不也没炒，关键是你就不用放着板上再重新切了，对不对？那咱这臭了再扔了，它那不也方便了？你那儿把它套保鲜袋，直接放冷冻里。让朋友们看一下哈，这个视频还是美颜了，美颜了还这么严重，你看看。如果说不美颜的话，你看看，是不是发黑发紫了？啊，老辛，我寻思出去买点菜啥的，冰箱里肉是不少，但是没菜呀。西红柿，还有就是半块包菜，还有白菜，还有啥？还有，就差不多就这些。再不吃扔了它，吃完再买。我寻思出去给孩子买点海鲜。虾啥的，换换口味啊！和你一起吧。自己去吧。哎呀，你在家里哈，又不说干活，和你一起，你开着车拉着我。现在天这么热，我实在不愿意开那个车，那个车里不带30多度。那还少了。一进去哈，我就是喘不动气儿，发闷头晕。我这个人就怕热，一热就受不了。你说过些日子要出去旅游。我感觉哈，我现在要打那个退堂鼓了，去不了。你这样的，你天热别去。我这个人就喜欢春天和那个秋天，就是冬天和夏天呀是过不了啊，真的，就是忍着过。就是去年的时候，我们家老辛不是出去旅游嘛，领着丽丽去上海、杭州、苏州哈。如果说我身体允许的话，我估摸着我就能去了。一次就够了。哎呀，又热，人又多又挤的话，你说谁能受得了？走，去菜市场。20。不要太多了。 20块钱，哎呀，怎么这么贵？来，蓝牙已连接。
10块多吧？哎，这也是啥菜哈？这个偏大，10元一斤。这个多少钱一斤？这8块。这8块的，这个呢？咱俩是一样。都一样的。换个这个。看，你看这个。这个4个辣椒啊，这个。这些就不点，这些就别。不敢吃。来这个影子。有多少？啊，现在这些菜，你看看，天太热了，这些菜都干巴了哈。把那梅豆给称一称。梅豆多少钱一斤？3块5。哎呀，我的妈！今天很热啊，今天喘不动气儿。那就是6块嘛。这个是7块，这个是这么小呢。西瓜多少钱一斤啊？1块钱一斤。西瓜1块了。啊。哎呀，和以前没法比啊！再放几毛。再放几毛？1块钱一斤的。哎呀，这个车里开空调了，我受不了了。去一趟那个菜市场，那个喘不动气儿，所以说上车就让我先把那个空调打开了。32度。一只虾。虾都跑出来了。哦，你看这个虾太热了，它想出来透透气，凉快，是让你发现了，不然的话放在这个车里臭了。对呀。这个车也臭了。你把那个伞扯上。没有了，你看看这里面没虾了。没了。回来了啊，买的这是玉米棒，然后呢这是什么来？这是什么菜来忘了？这是梅豆、影子，买了点水果，就是那个芒果，还有那个虾和那个什么来？虾和那个嘎啦放了这里面了哈，因为它出水，直接让我放厨房里了。这不是虾和嘎啦，这个虾是多少钱一斤？这个虾23。是活的哈，买了20块钱的。然后呢，这是嘎啦10块。这个嘎啦是10块钱一斤，它个头比较大哈。还行。就是个头大一点的它就贵。倒出来吧。那个肉今天晚上要赶紧吃了哈。你看这个色，你看看，这个颜色它就不带个好颜色。10块钱这么点儿哈。1斤。要不就是用这个肉炒那个角瓜吧。冰箱里还有一个角瓜。哎，我教你点生活小常识来。好。你呢挤上几滴醋，然后呢和弄，它那个沙就跑出来了。放点醋，跟我小姑学的。人家住了海边不是哈，吃海鲜比较多呀，人家有经验呀。他这个涂好啥了？涂好了它也有沙，每次做的熟了之后啊，哎呀，一咬一口沙。把那个水，哎呀，你怎么不把那个水给弄出来啊？要煎一煎，把那个水倒出来之后再放醋，再煎一煎，那个沙都煎出来了。再重新倒醋。我以为你让它吐出来呢。吐，它怎么那么容易吐？它怎么着？就这么煎哈，这个沙就煎出来了。我寻思买点那个散的那种芒果哈，但是没有，都是这种人家装好的。上次和我同学去赶集不是，在集上买的那个散的这个芒果比较便宜，这个是就是人家给装好的哈，6块钱一斤哈。这一小盒是11块钱，11。孩子喜欢吃芒果，所以说买了一小盒。这一小盒也没几个，因为个头比较大哈。对。把它剪出来吧，放包里。放在盒里就行了，你还剪啥呀？它这个保鲜膜那已经戳破了，也不管用了。总共几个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个芒果是11块钱。买这个怎么说呢？就是如果有时间的情况下哈，就是基本上是每次去逛菜市场赶集都买一包。就是我喜欢吃这个玉米棒，这是玉米棒，嘎嘣脆，一点都不甜哈。人家可能是放了1斤点糖哈。它有的是无糖的。本身这个玉米就有点甜味儿。这是啥呀？这是莴苣是不是？莴。这不是莴苣啊？
好像是吧？你也不认识？好像是吧？我也弄不明白，你连这个都不认识？不认识。好像是莴苣，以前我妈种过。我光知道得把那个皮削掉。这个呢，可以炒着吃，可以凉拌。对。还有梅豆，梅豆是3.5块一斤哈。在集上哈买菜哈，它就是比较便宜。就是赶集买菜哈，就是梅豆是10块钱3斤，那在那个菜市场就是3.5块一斤。现在我估计在大集上用不着3块了，2块来钱了，也就是。如果说有时间的话哈，有那个精力去赶集挺好的，买菜，接近一下大自然，换个环境也不错。好了，收拾啊，要赶紧做饭了。今天晚上这个晚饭是2个海鲜，煮一煮就行了，简单哈。再炒个把那个肉切好的那个猪肉赶紧炒了，不然的话明天没法吃了。炒那个饺子，3个菜，再做米饭。好了，收拾。哎呀，这个包不行啊哈，这个汤儿都露出来了，这个影子，买的这个影子。少吃点吧，真是能吃。你套手指头上，一个指头一个。这个东西不成包啊，你把这一包吃了，它也吃不成，知道吧？你这一顿吃了它，这个也不成包，就跟零食似的。一咬那个渣子到处是，一咬这个渣子哈，到处飞。我吃东西还可以，比较在意。我估计这东西啊，也就是咱这边吃的多。哪也有？外边也有吗？人家都认识。都认识啊？谁不认识嘛？这是用玉米做的，有的放糖，有的不放糖。底下那个不是玉米？紫米。对。这个黑色的用紫米做。还有用大米做的。你怎么不吃？不太喜欢吃。哎，老辛这个人啊，男人就是男人吧，可以这么说，男人吃零食比较少的，很少说男同志哈，就是吃零食比较多的，一般都是女同志哈喜欢吃零食。不错。哎，老辛炒这几个菜我看着很有食欲哈。那你看看啊，这个撒了一点香菜尖缀哈，立马这个变得高大上了。你呢就是沾手，就是把这些虾都剥出来。别着手了。是这个是怎么着？水煮的。原汁嘎了。就是也没有放盐。啥也没放，直接放锅里放清水煮。你尝尝吧。最后撒点香菜。对。吃了啊。我不吃米饭哈。不是给你的。给孩子的。这3个菜，这是20块钱的虾，这是。然后呢，这是10块钱的。这个呢是给他算一算哈，3块钱的肉。2块钱的饺子，算是5块钱吧哈。这一桌饭这3个菜算是35块钱哈。35块钱差不多哈。差不多。还是自己多实惠呀，3个菜35。你如果说出去吃这3个菜，少不了60块钱哈。哎，这个新鲜的虾呀，就是好吃。啊，你把那个自拍杆给我拿一拿来，就碰上那个虾汁儿了。哎呀，老辛一个一个的把这个虾给剥出来。怎么样？嫩，甜。这个虾哈，它是活的，它就鲜。我尝尝这个嘎啦哈，我们这叫辣嘎，不知道你们那叫啥？哎呀，原汁原味更鲜呀，真的，就吃它这个原汁原味，是不是？你放太多料，全是那个大料味了。说实在的，真的。这些食材哈，怎么说呢？就是海鲜本身它就很鲜，所以说就原汁原味，比什么都强。你放太多的料，反而把这个美味给盖住了哈。对，不错不错。20块钱买了19只虾。因为刚才我有事我出去了，所以说老辛做饭那个视频我没有录哈。
我还寻思它红烧呢，结果呢它是清水煮的，尝一尝，尝一尝你们，非常好吃。这个嘎啦哈一点都不腥，真的。这个饺子你是红烧的，就是炒的，还什么红烧的？这个肉你没焯热水，洗了若干遍。尝尝嘎啦，我喝点汤呗。这个嘎啦汤我感觉很好喝，冲点汤哈。这个汤啊很鲜，鲜甜。哎呦，喝汤不用勺子，这样。真是哈，就是吃它那个纯甜鸭的味儿，啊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原汁原味。我们家吃海鲜比较少哈，因为孩子也不是特别喜欢，所以说买的次数比较少。真地道这个虾。就像这个虾似的哈，清水煮，他们就不是特别的喜欢，弄点料啥的，他反而喜欢吃。每个人的口味不一样。这个饺瓜有点不鲜香，菜都不新鲜。这个嘎啦，这个肉很肥呀。朋友们看一下，没有杀。这个大的没杀啊。我一般都买那个8块钱一斤的，那个8块钱一斤的那个个头比较小。有啥？不能说呀，这一说哈，一夸哈，就出啥了。它有的有啥，有的没啥哈。来下着，多吃点，补钙。你慢慢的嚼，你就尝出它那个原汁原味了，它就是那个鲜甜味，就是。哎，这个虾一转眼功夫没了，还下货呀！我凡凡吃了吗？凡凡就吃了。这个嘎啦，这个汤也不放过。你是不是没这么吃过？我一般都是那个放点生抽啥的，咕嘟咕嘟哈，就是很少就说放点水就不管它了，就倒是很简单这么做哈。简单好吃原味。放点豆腐哈，红烧，再把这个嘎啦再放上也不错。今晚这个米也不错。哎呀妈呀！那个最大的。这个个头太大了。这个肉都剩下了，这个菜都吃了啊。这是啥吃法？这是哈？吃菜。老辛把这些菜都吃了啊，我不吃了。越吃越有啥呀？我一个有啥的也没吃着。你一个有啥都没吃着？后来我是吃一个有啥，吃一个有啥，把我气的我也不吃了。